全球爱好原始点的家人们，大家好。今天是2023年5月14号张医师线上课程。我们今天的主题是张医师答疑。张医师好，我们今天有把很多学员询问忧郁症如何调理，我们把张医师您过去的答疑还有忧郁症的案例都整理出来，我们现在就先放这个影片。忧郁，这里忧郁症听说很多，我在北京讲课的时候听说十个就有一个，所以我觉得这个已经是全世界的问题了。那忧郁症，我跟各位讲，所有的忧郁症西医现在没有方法，中医也不知道为什么引起，我跟各位讲，这个我们已经做得够多，所有的忧郁症都是头部原始点引起的。好，那我们放一个案例给大家看一下忧郁症。好，我记得以前得忧郁症的时候，感觉今天心情很沉闷，感觉今天都很没精神，要不要在交际的关系上也越来越差，然后常常不知道该怎么办，然后常常会想到，就是心情很低落，就是觉得好像快要完蛋，然后快要绝望。但是自从我给我一位王老师介绍到了这里之后，给那些师傅按摩了一下之后，发现一切都有很大的转变。虽然刚开始真的是很剧痛。这个剧痛真的让我知道我的症状不轻，但是那些师傅都很鼓励我，说一定会，他们说忧郁症在这里算是不是很严重的病，他们都说我一定会，所以我就很安心的来这里给他们按摩。这里每一位师傅都很热心，给他们按摩之后，渐渐的我的身体越来越感觉健康越来越好。用药情况有改善吗？用药情况已经越来越少，现在几乎已经快戒掉。以前大概吃6、7颗、7、8颗药，你多久前开始吃药？多久前？大概三个月前。三个月前开始吃？多久前？应该是。国二开始，所以是吃了几年了。对，现在来这里按摩之后，感觉一切都改善了，药几乎都快戒掉了，让我。那这个学生来的时候，他说他以前就是不喜欢跟同学在一起，他会常常产生恐慌。那最后他好的时候，常常会带一批同学来基金会，那所以整个情况在。这个不是我处理，就是很多志工帮他按推按好。我相信很多学员也有处理类似的案例，用原始点是最快，然后又可以把西药戒掉。要不然忧郁症啊，一吃就要吃好多年，长期。那如果经过按完之后，心情开朗之后，在心理辅导一下子就可以很快让他恢复。像这个同学，他学校就讲，他说他辅导学生那么久，没有一个好过，竟然用原始点能够把它解决，他们学校也觉得哇不可思议。Hi, and I would like to tell you my story. 26 years ago, I was in a car collision where I fractured my pelvis in 4 places, and I had nerve damage in my right leg, which means that my left leg overcompensates, and I get pain in my left leg, and my right leg has what they call permanent nerve damage. After long years of taking Western medicine, I realized that my body was totally weak. I got very easily emotionally upset, and even depression that I can hardly control. Especially in the cold weather and severe cold periods, my mood goes down. For so many years, I didn't even have appetite.
diet and I seldom ate normal meals. Sometimes I hardly ate anything if I had a very bad mood. Lately, I've been having a lot of emotional breakdowns and crying at midnight, and I felt like I lost all hope in life. Finally, I had a chance to adopt this origin point thing. I came to the OPT Center on August 21st, 2017, and after a long discussion, I realized that my life needs a sharp change in everything in order to have a breakthrough. My diet was considered to be too cold with a lot of junk food, so I had to follow the warm diet table to alter my three meals. I started drinking hot ginger water. I boil 300 grams of fresh organic ginger with 2 liters of water, and it replaced all my liquid intake. At the beginning, it was really difficult for me to make this change because I had been having green smoothies, fruit and salad and toast as some of my main foods in the past, but I really came to believe that food has a core impact on your inner heat and also your immune system. So I decided to make a complete change according to OPT. I started eating multigrain rice with warm veggies or eggs for breakfast and lunch, and gradually I started to feel that inner energy come back. At first, when the practitioner started pressing on my points, I couldn't stand the pain, especially on the buttocks. And after pressing, I felt so much lighter in my legs, and then I was able to climb stairs 2 at a time, and it was the first time that I felt like I was able to climb normally like a teenager. At the time when they were doing the pressure on my head, I could hardly stand it. I was screaming, and I realized it was the root cause or the origin all those years. So I learned how to do the pressure for myself, pressing my head 4 times a day with a small wooden tool that they had given me. It was recommended for me to use a heating pad as long as I could, around 15 hours a day, and I also made my own red bean bag so that I can use it at home to keep my body warm. Another exercise I started to do daily was climbing stairs. At first, I felt totally exhausted at the beginning, and in just 5 minutes, I felt short of breath. But gradually, I started drinking the ginger in between, and I got used to it, and I started doing 2 rounds a day. Once I had an emotional hiccup, and I meditated, and very soon I came back to normal. After following the regimen for 2 weeks, I felt my body full of power and energy, and I felt joyful and full of hope every day. So with increasing faith, I kept focusing on my exercise. Now I can climb up to 20 minutes a day, and I feel so light and happy after. Since late August, I came to the Toronto OPT Center twice a week, and I practiced completely according to this method. After a month, I felt totally changed in my life. Both of my legs feel strong and balanced, and now I can walk and dance long hours without feeling tired. With eating the wholesome food and warm ginger, I feel full of energy, and I realize that my poor emotion in the past was mainly due to wrong diet and lack of exercise. Now, when I press for myself with the tools, use the heating pads and the bean bag, climb stairs on a daily basis, I feel happiness from within, and even with some emotional upset, I simply press, warm my head, and rest some more, and very soon I'm back to a balanced mood. Now I have full faith to walk well on the OPT path, to be my own master, and to be my own doctor from now on. Thank you very much. 本人很小就得了抑郁症，到现在已经有好几年了，现在又被诊断焦虑症，平时感觉胸闷、气短、乏力、焦虑不安，吃了很多的药，越吃身体越弱。我该怎么使用原始点疗法治疗呢？谢谢。达拉斯团队回复，抑郁症、焦虑症是西医诊断的病名。原始点医学以症状作为诊疗对象，不论被西医诊断为何种病名或病因，原始点的处理原则都是一样的，即通过观察症状，以按推、热源及其他保健方法改善体伤及热能不足。您平时感觉胸闷、气短、乏力、焦虑不安，建议按照原始点网站的手法教学视频，按推头部和上背部原始点，并温敷头部和上背部原始点。
请熟读原始点理论，加强内外热源，喝姜汤，多接触大自然，多运动，生活作息要正常，不可熬夜。另外，所有疾病皆因体伤及热能不足所致，需从因着手改善体伤及热能不足，并可恢复正常。西药属寒凉，长期用药必会让体伤加重，反而对身体造成伤害。欢迎参加2021年张医师在线直播或回放。这个抑郁症也好，那个焦虑症也好，都是西医说的，但事实上是没有药的。所谓的药只是在控制症状，而不可能解决问题的。所以我常常说西医是从果治病。今天你有吃药，可能就比较安定下来。但隔一天呢，这个情况又反复了。所以变成药要长期吃，而且药刚刚志工也答复了，都是属寒凉，吃久了消耗热能，加重体伤，对身体，反而造成伤害，那这个患者也有提出夜吃，好像症状都还在，一直不断反复，而且身体也越虚，跟我们观察的是一致的。那如果患者要真正根治疾病，一定要从因下手，就是找出那个体伤的位置啊。刚刚那个志工也有回答，还有补充外内热源。那要怎么做他这里答案都蛮清晰的，所以我还是建议患者真的要远离药的控制，然后真正找到答案。把身体完全恢复，那只有这样做吧。好，这是最简单的方式了。好，我就讲到这里。如何用原始点调理忧郁症？这里有几个注意事项。第一个，加强头部原始点按推。我们等一下在影片的后面会附上按推的视频。二，善用内外热源，可以参考姜的应用篇。三，适量运动，充分休息，良好心态。四，注重温热饮食，戒寒凉食物，参考蔬食寒热表。五，熟读原始点理论。2023年整理更新。头部原始点按推手法及注意事项。我们来找耳后的原始点，第一个手放着，然后拇指把耳垂拨开，以食指指尖去测试两骨之间贴近耳背这个位置，就是耳后原始点。枕骨下缘的位置刚好就在耳后原始点后面乳突骨对过来，然后再来枕骨下缘交汇处，就叫枕骨下缘的起点。沿着枕骨下缘紧贴着骨肉之间，然后延伸到脖子的大脖筋为终点。容易犯错的就是操作者会去转患者的头，这个动作转是很危险的，有时候一转就受伤了。所以最好的方式是由患者自己转。好，请你转过来，这样才可以避免危险。第二个容易犯错就是工具的使用，当你要放到耳后这一点的时候，最容易犯错是应该是在我们刚刚讲的两骨之间贴近耳背，然后掌心向内，结果有些操作者他自己手就偏掉了，可能偏这里，也可能偏这一边，这样
都不是掌心向内，这样的动作都是错误的，所以掌心一定要向内。耳朵要不要贴这个床铺？第一个，我认为还是要有一个距离，因为它怎么样，你是要弯腰的，那如果你贴近这里，反而不是你的空间，这里还是要有一个空间出来，你贴得太近反而不容易做出来，应该是要有一个距离，这样，因为有一个距离，你看我就可以怎么样压下去，如果我能站在这里，诶，这里斜进来，我这样垂直变成怎么样，我是斜内侧，这个就不对了，所以它的位置距离应该是你容易施力然后能够垂直下去，这个就对了，所以应该是要站后面一点。第一个弓箭步轻触，工具拿出来，掌心向上90度，然后下去的时候记得身体要稍微靠的意思是，如果你没有靠，有时候直直的就变轴对肩就错了，轴对胸。好，那如果刚刚的姿势容易犯错，一般是怎么样，就是这样屁股上来了，那这个力量是不扎实的，所以如果你要柔道很扎实，重心势必要怎么样，往下沉，哦，就是我刚刚讲蹲低一点，那这样力量才能出来，甚至有人在做这里就这样，这样是做不出来的，就是会很累，然后一般都是在用手的力量，他不懂得怎么样这里沉下来的力量，那这样才能够做到很轻松啊，患者被揉的时候也会感觉很舒服。然后第二点第三点，越往下的时候你的手可以把它稍微拨过来一点，那这样你的力量就怎么样，不用到这里又更下去，这样方便于操作。这支撑手也有很多人放错，就是放到头顶来，它事实上它只是轻轻的放着做你的支撑手而已，也有支撑手放到床上，也有人这样，啊，也有人放这样，但一般很多放这样，就这样这样也在做，那个是不行，那个头要把它固定，要不然你这样揉你也觉得不稳哦，哦，所以它这里有让患者稳定的感觉，那揉起来也会扎实，它头不会晃来晃去，也有这样的固定作用，好。那姿势做好了，我们的工具，第一个手稍微轻轻扶着，然后手心向上，然后记得这个不能翘太高，翘太高的时候你这里90度你势必身体要往后才能保持90度，那这时候头就会对着轴了，所以它这里要放下来，那放下来你身体就要自然往前，那往前的时候这里轴就对胸了，所以这里要记住轴是对胸，所以这里是有一个斜度，斜，如果你看这一个直直的，那就是用手的力量，所以一定是这样斜斜的，然后这个又放低，然后身体往前，那靠到胸，然后保持这里的90度还有这里的90度，那这样都做出来之后，那而且这一条线不能变，好，那这样就可以很轻松的做。需注意的事项是，要注意的是手不是这样，也不是这样，这样顶进去，而是这样垂直下来，然后中摆的动作。然后要注意的还有最多人是不是用手腕，而是整只手，这个都是错误的。我们现在来按推枕骨下沿，那我们要按推对侧，这个要有一个距离，所以我们做法比原先的做法还要外出一点，这样保持一个距离，同样我们的身体还是以患者这个头部的方向，这样做出来之后一样辅助手放在头部，枕骨下沿低一点位置就在这里，那我们把工具拿出来，用手肘掌心向上，好，这是第一点，第二点，第三点，
第四点，如果要揉同侧枕骨下缘，最好叫患者的头稍微往外翻，这样就有一个距离。如果不往外翻，如果是这样的话，距离太短，不容易按，这里会夹死，所以还是要这样，让患者的脸尽量朝向你。好，那我们从这一点开始来按。按推方法一样，这里要注意的是，一般这里还是要跟站姿一样，手要保持90度，这里最好也是有个90度，然后身体是朝着患者的方向，而不是做这样，这样揉，所以身体还是要稍微转过来。那坐姿，这里腿是以这个方向，也不是做这样，所以这个位置先做好。然后耳后这一点，如果他头在这里，你可以做到比较前面，但如果他是在揉枕骨的时候，你做就要做到更外侧一点了。好，这是做的时候头部延时点、耳后跟枕骨的差别。食指的工具，它的拿法，这是正确的，也就是拇指跟中指按在食指的中节中间这里。一般会拿错是，都想把它顶得更深，然后这两指就会拿到底下来，啊，以为这样长才能挖深，这是一个错误观念。所以正确拿法还是这样，而拿错了会影响到它的稳定度，也就你拿太下面，这个会摇晃，所以务必以拿到食指的中指节，那拇指跟中指夹紧食指的中指节，这样就稳固了。那一般耳后原始点有三点，这是第一点，这是第二点，这是第三点，到接下来这里就软了。当然临床上还有人痛到这里下面来，但一般都是在这里，也就是约略半根食指长哦，这个位置。好，那工具拿好之后，我们直接顶进去。顶进去第一个要注意的就是，如果你要按推身，身体稍微往前往前靠，那这样力量就已经进去了，力量都不是出在这里，而是以身体去调节它的深浅，所以如果这样就没有力量，但我这样一直往前，我也感觉得到，这时候食指已经顶到底部了。那按下去了之后，接下来就是要靠前头摆动，那前头的摆动就是这样。大家在看我前头不准，好像有一点旋转，但实际上我下面是直线的，然后以前头摆动幅度稍微大一点点，那这样患者反而会舒服，速度也不一定要强调很快。食指法的按推方法也不是这样握得紧紧的，它一定是稍微虚虚的，然后这个才灵活哦，所以你握出力了，这里就变蛮力了，你握实前了，这里就硬邦邦，然后你硬邦邦也会给患者有压迫感。啊，第二个是大部分都是用蛮力，也就前头不动，它就这样就开始这样来回，这种力量一定是蛮力。啊，也有人哦，就用手腕再这样，手腕不对的，它是事实上是前头在动，然后前头带着手腕，而不是故意用手腕来扭动啊，所以直接顶进去之后前头。第二个要注意的就是这个手不要打太直，这样也是蛮力，一般都有微微的弯曲啊，这一点也注意。啊，有些人手腕这样好像斜斜的进去也错，它事实上是要垂直的进去啊，这个方向一定要记得，是垂直的这样顶进去，然后才向中摆，这样就能够按推到蛮深层。那另外我们再来按推另外一侧，用手轻触着头，一般会
轻触会错误，有些人会摸到这里，这是错的。我们要为了要固定，还是轻轻放着，然后放着之后，拇指把耳垂翻开，翻开之后用食指去测试两骨之间靠近耳背，这个第一点。工具拿好，直接就顶进去。那顶进去，身体稍微往前靠一点点就可以了。然后这时候都已经下垂下去了，我的手是这样，这样下去，而不是这样，这样就按推错了，是有一点点这样。好，那垂直下去之后，好，前头向中摆来回。南部啊，原来是做经络按摩。你看他就痛了，啊，所以刚开始第一个层次他不痛，到我再深入一点，什么叫深入？就是我身体往前，那往前靠力量就进去了，是，那我这样就没力了，那这样啊，所以这样的力量他就感觉在痛了。好，那我这样测试出来，我就知道这样的力量就足以解症了。哎呀，就是以每个人患者他能接受为主。对啊，他会表达，所以其实我同样力道，那他第一点跟第三点会比较痛啊。好，那就这样了，那这样来回三次。好，那这个因为他侧卧，所以枕骨头部原始点，一般中风这个头部都有问题的，就不需要问。是啊，那很多人第一次中风，第二次再中风，都是头部没有解决。你注意这个手都保持平的，那这里要90度，所以当你这样那没有力，那要怎么样？身体往前，往前靠，那这样就90度了，是，那你就可以这样做了。你就这样这里放开，放开来手腕，你只要稍微顶住了，那放开来它其实是很舒服的。你越小心，这样反而它更不舒服。你看你这样，我这样，哎呀，是左右不是？它是这样，对，中摆，然后好像在挖东西，你放开来挖，是用手腕在挖，不是？你们有时候会这样，就是这样，然后这里有时候又不动，然后这样就有一点手腕没有松开，事实上它是这样，整个松开来。这样就能够做到很深层，这样。哦，差很多呢。真的，我温柔那么多吗？对。哦，那所以你还是有用力，用力，所以他感受到蛮力。都不会痛。所以我的，我又可以伸，又不会给他压迫，那这个就是我们要提升的。其实哈，这里还是过去一点，你比较好做。这样做过来，不要在洞里面附近挣扎。好，那这里他，你稍微比一下枕骨在哪里。好，你就直接就靠。我说这个手不能垂下去的，垂下去你怎么做？这里一定是平的为标准，这个。这样顶，如果超过九十度，你就靠过来，那这样就进去。好，那这一手不能扶这里了，是扶这里，把它固定住。好，那这样就能顶住了。会痛吗？比较不痛，痛。这里很痛啊。好，左边那边。这一点那么痛哦。那它的问题就在这一点。我们要现在按头部原始点坐姿。那枕骨下缘如果是同侧的话，那最好叫患者的头放在这一边，然后脸朝自己。好，对，好，那我们再这样可以坐过来。那坐过来，枕骨下缘这里，身体最好转过来，然后对着患者。那对好了。这里是第一点，好，那这样好，脚这样放好，然后手放下去，这里放下去最好平的，然后这里要保持90度，所以身体稍微往前，好，这就是第一点，好，第二点，
第三点，最好把他头稍微转过来一点，好，那这样手还是可以平稳的。好，第四点，如果你不转头，那这样就要更下去，所以最好还是把他头稍微转过来。好，那这样就可以保持平的。好，这是枕骨下沿四点。在临床上我也发现了有一些患者，他其实是很怕痛。你如果一般用大力按推，患者会跟你对抗，然后你按就不能解症，然后患者因为按痛了，他以后也不敢来。所以遇到这样的患者，第一个我们的手法一定要懂得怎么由轻而重，然后慢慢再来深层进去，能够达到解症。这些技巧我认为非常重要，甚至在拿的工具，我们的手法几个工具也可以稍作变通。他这样很轻松，也不会出很大力，只要太硬他会跟你对抗，你就做不出来。这个我说不能用正常的，这个放出来，这个握虚拳，这样就不会太累，按的人不会太累，患者也能承受。好，稍微等一下。痛。我们的手拿的工具本来是拇指还有中指顶在食指，那这样顶，第一个力道比较大，把拇指放开那个拳头一定要握虚拳，不能用力握，用力握那就会很僵硬，很僵硬，你按下去患者一般受不了这是在对于头部原始点耳后，我们如果遇到轻轻一碰就痛的时候我们那个食指的工具就可以做如此的改良。好，那我们今天张医师的答疑就播放到这里。我们2023年5月开始，每个月的第一周和第三周会直播张医师最新修订的原始点医学内容，第二周和第四周直播张医师答疑。好，那我们今天的直播就到这里结束，谢谢大家。